自从 Poker Dream 在2022年在马来西亚推出呢，扑克在马来西亚越来越盛行。从1年1次到现在1年3次，越来越多人参与这场扑克的盛事。看着那雕刻着龙的奖杯，有许多人都冲着主赛报名，一枪又一枪的买入，只希望能在主赛上赢一次。也有很多人因为那高昂的买入却忘了止步，心想这些机会不是我的。打扑克确实需要钱，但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恐怖。今天我就为大家实测如何用最少的金钱达到最丰富的扑克体验，把比赛打好打满。这次我们要实测的呢是 Poker Dream 的卫星赛 Satellite。那什么是卫星赛呢？简单而言，卫星赛其实就是一场比赛里面的资格赛。如果我们在卫星赛里面晋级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到免费买入主赛的资格。买入卫星赛跟直接买入主赛最大的差别其实就是那个买入金额。如果你直接买入主赛的话呢，那个买入金额是大概落在3000多到4000多以内。那如果你是买入卫星赛的话呢，大概是700多到1000多。所以其实啊，如果我们在卫星赛里面晋级呢，我们是可以省下一大笔的买入费用的。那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我们能不能够直接晋级，依法入魂吧。这一次的卫星赛呢，起始码是1万，而我们的目标呢是把1万的起始码打到6万，去换取主赛的资格。而小弟也非常顺利的勇往直前，把1万的起始码48000、5万、51000、52000，差6000，成为场上第一位晋级的玩家。我是整个 Satellite 里面第一张打到票的人，而我们的挑战已经完成了一半，现在第2步就是要去打 Main Event。Who's calling that shit? Who's calling that shit? 在我们进入到主赛后不久，就遇到一位财神玩家送钱。Let's go！ 每次换到很好打的桌子，他就给我换掉。结果换来第3张桌子的时候，不止看跌，然后那个马量从2万，然后打上5万多，然后又跌到去3万8。在 break 之前的最后一手，给我来到一个 JJ all in。这里我也非常顺利的过关斩将，把筹码打到7万多8万左右。而这里才是噩梦的开始。当我苦战到场上剩下14位玩家的时候，发生了以下这手牌。all in。而在这一手牌之后呢，我的马量跌到剩下7个大满。我觉得扑克之神应该是看得出我很生气，怕我会打那位玩家，所以把我换到另外一桌才让我出局。打了一个寂寞。差几个人呢差5个人，接打 AK，blind vs blind。blind vs blind，接打 AK。那个 boss 40多 PB， 那打比赛就是这样子，有时候打10多个小时，到最后得狗干，不用今天再战过，因为今天可以一发入魂。是这样，吃饭先了，先这样啦。我等下会去参加这一个11点的 Satellite。昨天苦战了8个小时，到最后一个哭乐没有了。不过不用紧，今天我们再继续打过，该打的赶紧报。我看现在的桌框应该是蛮多的娱乐玩家，希望他们的实力跟他们样子是符合的啦。在吃了前一天的 soft bubble 之后呢，我依然带着非常高昂的情绪来苦战第2天。那你知道一直没有牌，我就一直等，然后没有，就没有然后了。接下来 bluff 又 bluff 不赢，跑又跑不赢。Yo, so many questions, who do I ask? Where do I go from here? What are you smoking? Ain't no average girl, my one top tier. What is it now? I stood on business and I'm... all in。I
Fuck the money, fuck the fame. And if shit goes wrong today, who else are they gonna blame? 也没有什么牌，桌子很紧，但是一直没有什么牌让我去操作。除了赢了一个小 all in 之外，都一直在烧，一直在烧。然后刚刚最后一手牌拿回一点点这样子，等下再回来再看讲啊。Where's all in？ 应该会去买多一枪吧，我下一个 satellite。3点有一个，4点有一个，等下3点再买。这个是我的第4枪。在我码入我的第4枪之后呢，扑克之神应该是觉得我板当了4声不好听，所以就不要让我在第4枪的时候晋级，所以就出局了。哦，这是我的第5枪，没有什么好讲的，就是这样子打，我根本一上桌到我淘汰，我一手牌都没有玩到，就烧，然后就all in完了。就在我第5枪实现了筹码翻倍之后，我发现到我右边这个安哥很喜欢一直 lim fold， 所以这次在他再次 lim 之后呢，我选择退出了我的 A 8，然后香吗？哦，再买一枪，再得来，最靠近的，这个是我的第6枪。在我码入我的第6枪之后呢，已经是 level 7，而我是一个短码。那你知道扑克之神告诉我，第6枪就是66大顺，有让我顺利的把筹码翻倍。第一次有的 break 啊，今天平时是 break 之前就爆了，但是他忘记告诉我6也是落场。中 set。喂，不能买啊！不能买。今天是这一个main event 的最后一天的 day 1的 flight， 我不知道怎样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我就会一直 fire 到进为止。来，我们就看这样吧。你看他们都在说。就在我输了2天，倒了6发之后，就终于在我第3天第7发迎来了我的高光时刻。我的码大概3万8左右，有19张票，这53个人应该不需要打到6万了，应该会有很多人死掉。所以就看讲了。算准刚才。哇哟，厉害！60，三会60。啱。我一算准，你 all in 拿下就可以进了。没错，就在我第7次买入的时候，再次晋级，赢取主赛事的门票。到底我能不能够在我的第7发成功晋级，实现我的 Lucky 7呢？Okay, that works. 而原来我的第7发代表的是气高赛，又是 set， 每个对手打我都有 set。我老是再来过。其实，在我买入这第8枪的时候呢，我已经是有点放弃人生的状态了，但突然间迎来了一手让我操作的机会。好人。在我以为在我的第8发，我的筹码可以实现8国联军联合到我的手上的时候，该了，才发现原来我是被攻克的那一个。应该抱我2次吧？咁扯，来个借好吗？
我的 satellite 之旅就到此结束了。我们的 Poker Dream 的 Satellite 的 Challenge 在昨天的时候结束了啦。这3天我们的总买入是马币7200，然后我们的我不要抽烟击败，我们的总买入是7200马币，而我们的总 cash out 是0。那我们一共打了9枪的 Satellite， 晋级了2次的 Satellite。那数字上来讲的话呢，我们花了7200的成本换到了马币8000块的买入。那如果你只是看数字的话，其实我们还有在账面上盈利800块。那其实我平时也是没有什么打 Satellite 啦，然后这一次真的是我第一次3天下来只是打 Satellite。这3天打下来最大的感受是，其实 Satellite 它给到你一种多巴胺的冲击感，就是说，当你真的是 cash 到那个 Satellite 过后，你就觉得哇，你自己已经赚了，你的多巴胺就一直在来，一直在来。然后当你进到去，哇，刚好第一天的时候，我真的是 run deep run 到差不多 near bubble 的时候，我差不多有8万多9万的码，然后跟一次过被打完的时候，那个多巴胺下降，那个空虚感是很重的，这个才是这整个挑战最痛苦的地方。我觉得我这次3天的经验可以很明确的让大家知道一个扑克上的现实是什么，就是说其实很多人以为上在云顶打牌，打一个整个 series 或者是打 main event 你要花一个几万块，那我已经show给你看，其实是不需要花到上万的。我本身是非常推荐一些新手啊，或者是平时闲钱没有太多的人上来打这个 Satellite， 因为原因有2个。第一个，其实 Satellite 的抽水没有那么重，它只是抽14%，如果你直接买入的话呢，它是抽你20%。虽然数学上来讲是没有什么差别，因为其实你晋级了 Satellite 过后，你还是需要用你的赢到的奖金去付那一个main event 的20%的水。但是如果你要对比玩家的程度的话呢，其实 Satellite 会有很多上来赌场赌钱的玩家，或者是比较不会打的玩家，想要用 Satellite 去搏一搏拿到那个门票。如果你是一个会打的玩家，你其实打 Satellite 是比较有优势的，只不过说你会牺牲比人家多的时间、多的精力去完成这一件事情，而且运气的成分也很重，因为它的盲注结构其实是非常的短。到level 4、level 5之后，如果你开在1圈2圈的话，基本上你是可以等死了。所以我非常建议，如果预算没有那么多的玩家，或者是相对于比较新手的玩家，我非常建议你们上来打这个 Satellite， 不要说以前吧，去得到一个很丰厚的一个扑克体验。那如果你问我会不会再来这样子去打那个 Satellite 呢？我觉得我应该不会这样子做了，因为其实我的体力啊、精神上或者是那一个心理压力其实还蛮重的我觉得我没有办法长期这样子承受这样子的压力啦。我觉得在我现阶段的人生里面，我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件事情，所以这种事情做一次就好。那 Satellite 让你们来。那我们这次的 Poker Dream 之旅就到此结束，希望下一次跟你相见。要永远保持地下，我不这么认为。